精彩的综艺大集合现在开始，欢迎收看综艺大集合，辛苦来的综艺大集合。报告一下，这个除了观众热情之外啊，支持我们的厂商也非常热情。哎，那新的一年呢，这个挺力灵活度大挑战呢全新升级了。过去这个单元呢有奖金，又有这个奖品好礼物可以拿。是是是。今年我们要找出全台最强的灵活度之王。所以说每一季我们选出一位季冠军，然后在年底的时候来举办这个决赛。但是呢，游戏一定固定的，就玩这个赢在起跑点。OK， 每到一个地方都有这个游戏，而且参赛者要有一定的年龄以上。哎，真的吗？我的笑脸能体悟老狼狈啊！对对对，平均年龄要一样。是是是。那今天还有这个礼物对不对，兰兰？对对啊，对，今天还有礼物，是今天来挑战的都可以获得这个含有 UC2 成分的保健食品，让大家的身体灵活度。哎呀，这么好。获胜的可以有什么？当然，如果拿到总冠军之后呢，一定会有一年份480罐还要吃多的。480罐，480罐，一天吃一罐，一年还吃不完呢。啊，不然这是体力大分吗？对啊，加气啊，靠你也力就能来啊。你好，你好，你到这来嘛，哈，对对对，真习惯，好，对呀，你不能问我来，立马加早起床嘛，没有，天气冷会睡比较晚，对对对对，你是石碇里的里长，乌土里，乌土里，乌土里，乌土啦，乌土啦，我怎么有乌土的，石碇区乌土里，啊，你听得好糊涂，我现在弄打个弄盘接起来了，新消息点。爱选金宵戏选，金宵戏选，金宵戏选，先来挑战，对，大哥选你的金宵戏选。华灯初上了，金宵戏选，华灯一起下。对了，华哥，我现在一眼望去，每一个参赛者旁边都有他们的里长，所以今天都有参加的。对啊，每一个里都有，每个里来，我上看一下，有安你了哈，你叫什么名？郑立昭哦，阿哥，我现在彭山里，阿哥，风铃里，美女啦，风铃里，石碇里，龙胜里，哎呦呦，这是钟明里，我每次都看你的节目呢，啊，每次看我节目，真欢喜啊，你吼，贵贵你贵得好，没办法，我看拢没关系，我看没关系，所以看我节目，我跟他当安眠药啊，你看。这边是永定里，哦，这个地在地，这音量了，永定，对啊，李明啊，这不是李明，这边是永定里，哦，这是隔壁啊，对不对？对对，这好山好水，对啊，够水不？哇，整个区块都来了，好，二十一家公庙，哇，哦，这个里里面，这间很会叫旺啊，福禄财神哦，当然，我叫的朋友来就。我做起来叫救灾啊！我做起来，爱救嘛！这是石碇区光明里，光明里哈，前途一片黎明了哈！是是是，你来困我吧，准备困哈，嗯，准备困。想到看到爱看到你已经走了，哦，本身就来呢。是阿妈，你几岁啊？不长啊！你闭上那种光明啦，绝对不老啦。你可能是那么耐力的精挑细选之后。精挑细选。82年，抓错。这是会长啊，这不是里长。里长。你是会长还是？我们李六年会啊。是，你是谢欢啊，谢丽。谢丹哦。陈王秀兰。啊，秀兰。应当谢丹啦，一谢王啦。这个最年轻啊。我爱你啊！计头你已经五十，真济啊！真
所以要比赛，你看到65、岁以上很公平嘛，差不多了，赢在起跑点的，好，看跨上行。弄破弃点，就晋级，最后产生一个冠军，这个冠军5000块。所以参加拢无上一关啊？有啦，今天只要有参加的都会送，都会送。无赢嘛，不要紧，马上送礼物哈。无赢拢有一关有人抢。宝剑十里啦！宝剑十里啦！宝剑十里啦！哦，阿内好，阿妈有没有避免？来，阿内营造起跑点，加油！今天你的八是和你垫脚哎，哦，一听到 B。我靠！不要不要，你下人先帮都给过了你啊！哦，不要不要，不要！哎哎，阿行，阿妈你讲啥？不要垫脚！不要垫脚！不要垫脚！可能被别搞啊！不要紧啦，你若无习惯，等下讲我先示范，所以呢，妈妈要示范，对啊，示范啊！小米，你看我干嘛？啊，你不是60几岁？60几岁，阿妈要示范，示范。60就60还60几，那好，妈妈看清楚那个。你走，我们走。马国立，我们来示范一下好 ，OK， 没问题。妈妈最看啊，这个上大的温度用度是啥呢？啊，卡在度嘞，卡度嘞哈。等下，难度嘞。你连蹲下来都喘。没有暖身啊！天气冷呐，然后手不可以超线啊，就别在浇水啊！哎，快拍给拍给，妈妈妈，来一杯！哎，你是卡的是掉不掉啦？怎么讲？为什么左右脚不一样？啊，因为你惯用，看你个人啊，惯用不一样。啊，那你过来这里。还是你要挑吗？这可以调啊，这可以调整啊。好，哎，哎呦，哎，你从刚刚所有的动作，还有你的问题，再显示你是60几岁。我没有暖身而已，我现在暖身都骗了。没有其他的，说起来吹哨子，你吹哨子。哎，请准备，赢在起跑点。什么地不平啊？地哪里不平？这里刚好是斜坡，斜坡。你怎么那样？有什么问题？啊，那么夸张？没有，没有，没有。你讲啦，你也无计较啊！哎呦喂，你讲什么？我讲卖创这啊，你家己啊，你敢袂使？哦，你讲袂使了？会使啦。应该是像咱这个年纪是袂使用这。既然妈妈们都这样建议了，我们当然就从善如流啦。12位李明妈妈要加油哦！你是歌头里啊，大名是县城陈陈文子，陈文子，你贵姓？郑立昭。哦，姓郑。来一位，来哦。你看每个蹲不是跟我一样，差不多的。预备，第一组，赢在起跑点，挺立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那用行呀？哎，用行未较紧。用行是对的，用行是对啊。一般不伊用行，用行得用行。用夹起的较慢，小猫是一半的，但是青蛙跳的，但是灵活度没那么好。来来来，一牙嘛啊！来来，谢谢。哎，永安你晋级啊！休息一下，这是歌托你的。好来，哇哇啊！妈妈，谢你哦。你虽然有到家，你直接出事啊！哦，阿伯给出去，给。拢计伫个家啦，都计隔壁就对啦。哦，所以你细汉用滴的时阵做对的嘛。对。然后有个习俗啊，有。筷子如果用很远或架很远，对。拿很短就架很近嘛，对不对？你拢用手的哈？我用手啦。你用滴就对啦。我哪用滴的？哦，你跟你翁是相亲的吗？自由啊！我俩自由恋爱呀！自由恋爱还可以恋爱到隔壁，青梅竹马，青梅竹马啦！嘉贺嘉贺，你是我美女呢？美女啊！你刚细汉在家出生？啊，我细汉在家出生。那几家？几个新店？他新店哪里来？新店丢，新店来丢。
来，加油！赢在起跑点。挺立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不要！今天会赏我呀，来，你先送给他。好，来，直接送给你了。谢谢，奖品中奖，谢谢，谢谢。对上，谢谢。对上他，光明礼跟钟明礼，你贵姓？我姓蔡。姓蔡，想要想法哦。我刚刚姓蔡，你的本姓哦？对啊。翁是姓汤吗？无啦，不是姓汤，姓贵，蔡汤，你讲蔡汤好。你怎么婆婆？你专门来吐啊？你这婆婆，来一岁蛋呐，一岁蛋啊，来一杯。好，今天能拿杯比赛哦。准备好哈，来，要听声音哦。赢在起跑点，挺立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你们差不多，啊，有人讲你做成陈菊的无？对，是绣花吗？绣花吗？绣有福气的，福气福气，对啊对啊，几个孙啊？十个，哇，十个孙啊，挺好的，哇，好幸福。啊，那还没做曾祖母，阿伯做阿妈俩，阿妈就好诶，没办，找个曾孙啊，还是找个孙啊？你贵姓？姓陈。姓陈是嫁来这里吗？没有，这里出生，跟大姐三。啊，大家都在那边出生的。我是三姐。大家都在地啊，大姐。姐妹啦，这里所有的长辈都几乎在那边出生的，这样子，而且一住就住几十年，这个你看好山好水吧？对啊，如果你赢了，就变三姐妹厮杀，再杀，亲姐妹啊，对，他们都亲，晋级的都亲姐妹，亲姐妹，来一位啊，春平啊，脚不要踩线了，来，听声音哦，一位，预备啊，赢在起跑点。他们三姐妹都在练，我觉得为了奖金很拼命哦，拼哎！哇，来，我们礼物送给这位姐姐，小礼物，小礼物，姐啊，这三个礼物，好，你看灵活的哈，好，来，谢谢，谢谢，你待会等一下，下一位，这是乌托里啦，乌托里的代表啦，加上圣礼的龙圣礼，龙圣礼，贵姓？姓潘，姓潘哦，姓潘哦，你是？谢一下，姓翁哦，来来一杯，赢在起跑点，赢一点点，说实在的，乌土里获胜。这些阿妈平常也很少做这么激烈的运动。对啊，我的叮当，来，我们送这个，来，妈妈，接着好听啊，来，给光了啊，谢谢。好，最后一组队，最后一组，哇，这个压轴最后一组，跟石定礼，石定礼，这是丰田礼，石定礼。哎，我们有三姐妹来，三姐妹，那个大姐，啊，那个是通淘汰的。他的三姐妹都淘汰了。三姐妹，你老大，老大哦，然后请鸡模样吗？哇，刚紧不加厚，有像，让人家羡慕哎，感觉。这就是啊，住山区，空气新鲜，对，每个都80几岁，每天游山玩水啊，吃喝玩乐啊，真的，工作会啊，他那么那么健康，你要不要赶快搬过来？要，一定要搬，买一下，搬到这家庙。那你开车可以借我住吗？来，预备，来，准备好，来，这两位妈妈就是三姐妹都淘汰看你的啊。
我忘了告诉你啊，禁止用气功哦。对啊，气功是不能用，刚刚有打太极的，要小心哦。来换球，准备好啊！来哦，加油！赢在起跑点，安利中场，安利中场。赢在起跑，来，起跑。引你违规啊！哈，赢在起跑，赢在起跑点。哇！果然让你赢走了，果然就是三姐妹的宿命。淘汰三姐妹，谢谢姐姐，三姐妹，谢谢三姐妹，来三姐妹。谢谢三姐妹薯条，还三兄弟呢。好了，现在晋级的六位哦，六个要对决了，一个二二二的对决，是剩下三个就一次三个 ，OK， 获胜那个人5000块奖金。现在第一组，今天复赛第一组，永安，永安你对上风铃里，来请就位，永安风铃，请就位。好，现在复赛了，复赛，好，复赛第二轮的比赛，取三个晋级了哈。风铃里对上的是永安里的，一倍，赢在起跑点。哇，这有的看同时啊，好接近哦！看他们这样，好，谁赢？谁赢？哎，这永安里，永安里，永安里，永安里获胜哦！来，我们送个美女啊，给你送一个，好，谢谢，谢谢一下，谢谢，他已经晋级了，永安里已经晋级了，哎，接下来是光明里，红山里姐妹厮杀，三妹三姐妹，亲姐妹，那输赢了，拎到赢了，对，不来不来，拿过来。爱拼爱拼，起码全世界几个人咧看这个。做手脚，未使做手脚，不爱拍。啊，球爱个性，未使作弊。对，谢谢。你看随便几家，说谎会爆吗？还是你听没对？谢谢。来。啊，但袂记得你叫啥名？陈宝莲。陈宝莲。陈宝莲。啊，你嘛陈宝莲啊？陈王娇，陈王娇，我们他们我们爸爸妈妈两姓，他姓了两姓，或者姓一姓名，一姓两姓。哎，像那呢，姓啊叫陈宝莲，因为我们叫陈宝珠，我们那叫陈王娇呢。哎，怎那又姓王？王就是我妈妈的姓。哦。那我爸爸姓陈。对啊，我知道，那姓你就叫陈宝莲了嘛。嗯。那他叫陈宝珠合理啊？为什么陈王？不是，两个夫妻是求就一定要一个给他，不然这样不公平，你不知道吗？哦，卡扎的吗？叫来了。说是亲小妹，一定的。啊，都爱说妈妈姓，一个爸爸姓，个妈妈姓，两姓拢有意义，较侪啦，较侪啦。啊，那你还有妹妹吗？有。那你就不叫陈王什么了？不用，没有了。那叫啥？前面的在第三叫啥？陈宝富。陈宝贵嘛。有有。我讲你是宝珠啊，宝莲啊，宝珍啊，宝贵，差不多都是这名字。好的，只有他是。蔡奇啊，名。好了了。不要紧啦，名不重要啦，名好就好。不然名可是那个苦瓜嘞，对啊，苦瓜蛮照顾的。哎，种土坑那好啊。身体也偌水偌济啊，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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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妈妈实在是，你有关的啊，你有去主持人来结婚的？真的啦，这哪巧啊，可怪的刚去。小弟也参赛，第一位上座啊。来预备哈啊！今晚晋级了，争夺5000块，加油！预备，哎，快打手，快打手，快打手！好，是那光，这是光明里啊！预备，赢在起跑点。好吃啊！多呢！好吃啊！多呢！这个很难判的，真的拼到最后技术都差不多了。这个好像很难判呢。哇，那七倍涨回来，这样能胜吗？七倍涨回来哦！对，厉害，厉害，厉害！对啊，你就厉害啊！那个来跨一下慢动作重播嘞，起码差点会去纽约了。老医生啊！哇！哎呀，等不了！好，谢谢谢谢。就我先脱了哈，好，最后一组来，好来，最后一组来，乌土里丰田里，好来，两位准备好，准备哦，最后一个晋级一个位置哦，就抢5000块了哈，来啊，两位哈，来，谁可以进入5000块的抢夺赛？哎，赢在起跑点，好啊，那边分别在奖金了，分别啊，抢别啊，来，赢在起跑点。
阿公想哪？哎呦，你是三班的哦，听边啊着。好，赢在起跑点。刷本皮啊，刷本皮啊，赢在起跑点。果然凤年李后生哦，哇！你平常是有练舞哈？来，舞跳恰恰。空手道啊，空手。哎呦，空手道，果然有练跳舞啦。种菜，种菜。恰恰，你进不会的种菜啊？现在是高丽菜了，对，还有哪些？常年菜，常年菜，就过年的菜嘛哈。好，来，班里来，你站的哈。阿弟，谢谢你，谢谢，谢谢。来，我们前面两位。哇！现在经过了激烈的比赛，是剩下三位了。对，因啥今嘛争冠军了？哎，冠军哦！行动破坏五千块了，五千块哦。他从此呢也就入围了。我们今年有没有有机会在我们年底进入我们总决赛？嗯，好不好？哦，你们是实定的代表，是这样。但是我觉得两位参赛者也要一人一千块了。哦，你都跑到最后一单位了，对，合理，合理，合理。小博还有几千，冠军的五千，哇，赞。啊，那冠军的让参加那个我们年底的比赛啊，年底的总决赛，总决赛，来预备，好，来，预备。最后是冠军赛了，三个呢啊，准备好了。他我念完他会讲这个体力，因为我们这本单元是由体力来赞助的，我们要好好的感谢他一下。但是不管怎样，你就听哨音就对了，哨音才是最重要的起点。来，最后总决赛了，赢在起跑点，体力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对，不是我的目标，我已经讲清楚了。铁皮啊，铁皮啊，你看，还有我们要重讲一次。好，要再走。来，总决赛，来准备哦，赢在。起跑点，体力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谁最灵活？小剑虾，不要急，我前面讲slogan而已，不要理我，不要理我。来，预备，总决赛，来，赢在起跑点，体力灵活度大挑战，谁最灵活？这两个很接近，很接近，三个好接近哎，三个很接近啊！一二，这个一二跑道很接近，我就是阿 Q 啊！好，我们现在要检查，因为三个都不要，这样很接近，回放回放，很接近，很接近，对对对对的，我们现在在检查当天，红山李获胜。你们回去看播出就知道了，哎，放慢动作给你们。我们要来颁，先颁奖好了，先颁奖，安慰的安慰的，来，一千，几千多，还有那个我来送一下，送一下，来送你们这个可以提升身体灵活度的补充，还有 UC2 的保健食品就很重要，选择美国、日本的多国专利，哎，一天一小粒，保养三个月，可以让你身体更溜溜。很厉害，一千块奖金。你看喽，体力赞助的哦，还有小礼物啊，来，这个今天的游戏因为安的碰撞嘛，所以呢补钙是非常重要的，对，才能维持这个骨骼的健康。是，那点点你也处理哈啊，晒不到太阳，一定要注意哦，补充维生素 D3， 维持肌肉正常的生理啊，这样才有骨骼加肌肉的双效保护。哇，谢谢你，谢谢。詹小姐，詹小姐，哎呦，欢迎大家，傻鸡模样来了，三姐妹薯条，哎，三兄弟啊，三姐妹高丽菜。参加我们年度冠军了哈！你们要去？当当当队，当当当队，欢迎了，欢迎了，欢迎哦！谢，感谢，谢谢。难得可以得到这杯冠军，哦，一块一块，会到顶加未？会，就到顶。哦，加冠军，加冠军，一百让到顶一百。谢谢，谢谢，冠军，冠军也有，冠军也有，冠军，冠军，谢谢。那我们要特别谢谢我们实定的观光发展协会，哎呦，林淑芳理事长也带动这次。
笑疯啊，笑疯啊，我们就现在叫笑脸。听着理事长，此地好山好水啊，所以不会老啊，不会老。顶看那么多健康，就能 Q 啊，那这些是什么呢？石碇的特产，因为石碇组成食物。好吃的主要三个原则就是要阳光、水跟空气。是，对，所以石碇的水跟石碇的空气是最好的，所以我们产出来的面线跟这是面线，对，中间酱料是酱料也是他们研发的，就是用来配我们的那个米粉，红葱鱿鱼让拌进去很好吃。这个是要送给网友的啦，哇，对对对，那我们许家面线他们也有做，就是可以让游客来拉面线啊，现场体验，对不对？然后还有流水面，在工厂吗？还是对，在工厂，很好玩，那个流水面很好玩，对，很好，是全台唯一一个，那个好像一个水沟下来，有没有？对，然后用夹，然后那面就冲下来，什么夹子？夹子要赶快夹，像以前夹钞票一样，对，很好玩，很好玩。好，这个也是送给网友们，谢谢，谢谢，谢谢李市长啊，谢谢李市长，来来来。观光地方很多，我上几个礼拜才去石碇，哎，你有老街哦？你去老街哦？哇，老街东西真的很蛮好玩的，好玩吗？沿路这样逛啊，吃小吃，是吃小吃，其实就是这样的，周休日大家走一走，动一动，很近啊，对对。谢谢，我们今天谢谢所有里长，谢谢，谢谢，谢谢，红领伴帮我们救火的，真的，哎，太好了。这个下雨天呢，风雨无阻啊，我们照样已经带来比赛了。好，谢谢所有里长，谢谢，来继续送幸福。感谢许家面线跟新北市观光协会提供这么好的赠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石碇有好山好水好空气才能生产优质面线，假日有空来石碇逛逛，体验一下拉面线的乐趣哦。接下来是我是美猴王女子版挑战者，利用双手攀爬过空中的吊环，最后抓下前方彩球，秒速最短者获胜。哎呀，是美猴王，这版本好玩。哇，这个景拍下去很漂亮哦，非常壮观哎。哇，这个不知道还以为像元宵的灯笼过成这样哦，漂亮。而且女生版本呢？女生版，对，我们看参赛者多少，再来制定奖金。来来来，里面请。你好，你好，高明，张宇瑞，张宇瑞 ，Natalie，Natalie，Natalie， 你刚回来吗？对。哦，你本人在哪里？美国。美国。在美国是念大学。工作。已经工作。工作。哦，好。大名。李婉珍。李婉珍。真。曹婉珍，你好。高中是吗？哦，我大一。大一。大一啊。是哪个大学？华范大学。哦，你本来去哪里？北投。北投过来念书的。对。北投跟这里哪里比较冷？这边对，这边可是这个地方感觉好像有温泉的感觉哦。对，这里有吗？给人家感觉啦，这里一定比较冷，因为北投你走一走手就可以手汤啊，走一走脚汤啊。没有，今天冷，所以今天寒流啦。啊，对对对了对了，好，你大名是？吴云杰。吴云杰。吴云杰。吴啦。哦，吴口天吴。哎，云杰。大学生吗？对。哦，几年级？大三。大三也是体育系的。对。哎呦。哦，那平常的专长项目是田径丢铁饼。丢铁饼啊！丢铁饼。我知道你国外回来很喜欢运动，你本身是什么运动 ？CrossFit。CrossFit。对，你讲英文就对了。帮我翻译一下，帮我翻译一下。CrossFit就是滑雪。滑雪。也有滑雪。啊，不是 ，CrossFit 是什么 ？CrossFit。CrossFit。哦 ，CrossFit。你讲的好像你知道。我跟你讲，这个赖慧茹很懂啊，他有练过啊，之前有在练 CrossFit， 他是综合体能训，他是有有氧加上重训，他是混合在一起。有氧加重训，那为什么做这么强度那么大的运动？很好玩，很好玩，练身体就对了，练身体。对，啊，你什么运动？篮球。哇，篮球的。好，刚刚这个是铁饼的，篮球的跟 CrossFit。CrossFit， 我们也要派出我们运动选手。运动选手，来来来，北西还有北西，还有我的司机，北西。北齐，北齐，北齐，这是本名吗？对，我本名。本名哦，徐北齐。爸爸是跟你有什么仇要取这种名？太爱我吧。北齐啦，对，北齐也是运动健将啦。是，对，对，跳舞啦，是啦啦队的。啦啦队，对，这样啦啦就可以。哎，冰箱哦。哎哎，不好意思，其实后面有一个啦。没有要看。略过。
你都一起赢人家，我们的同学，我们送奖金给人家。对，这个是运动健将，厉害了。这个子子婷没有什么田径的，好高啊。现在有个迷思，每次看到人家高就问他你打篮球？对啊，这其实不一定打篮球，不一定的，高也可以打棒球，对，什么高嘛，是所以你打篮球？我铅球，铅球，200、400，200、400，200公斤、400公斤，对，还打200、400的，年轻的，短跑的，短跑，他你是跑200跟400。对啊，你不是以前也跑吗？300、100，我300、100，还不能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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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政治正花，喂，还50、20，这样叫五咖了呢。五位，这样看起来的话，我这样很难安排。那我们跑前面好了。好了好了，好。那个里到最后，最后一班，你最后一班，对，压轴哦，那个里压轴，这样。这样可以哦，耶，你第二棒，第一个，第二棒，这样穿插出来，啊，拉拉队的，好不好？打篮球，3、4、5，最后冠军的5000块，掉下来要扣吗？5000掉下来一定要扣，一定要扣，从第几个开始扣？还是一？第一个不扣，第二个开始扣，第二个开始扣，好，第二个，好，第一个掉下来没扣，总奖金啊，你如果是第一名，他掉2个你就变4000，他掉3个你就变3000。对，再掉下去就不能看了。哎喂，对，就不能看了。哎，请就位。哎，好。几位女勇士除了面对艰难挑战之外，天气很冷，可要记得好好热身哦。这个很需要，因为她也是拉拉队，蛮有经验的。对，手也很有力。但是有时候这个坐摩托车要注意，要排气管会烫到。排气管什么？你看它烫成这样，你看。喂。好几个，这是造型啦。所以大家都好像骑摩托车被烫过的。设计，它是设计。设计啊！设计啊！不要乱讲啊！预备，好，不要掉哦，要扣钱的啊！加油加油！我跟你讲啊，最后那个一定要抓起来，不然用拨的哈。啊，要抓抓抓！对，然后每一个环都要碰到哦。预备，所以参赛者也要注意啊。好，开始，比赛开始了。加油！辛苦一点，最辛苦的地方来了，来要去往下踏。哎，你怎么用脚去踢呢？这是哪一招啊？为什么用脚去踢？这要干嘛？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知道吗？回来吗？哎，拨动它，哎，让它可以回来吗？我脚踢它是很厉害的。糟糕了，现在没力了。手套的问题，第一个天气冷，天气冷有差，而且每个环都要抓，对他们讲负担蛮重。嗯，他刚刚为什么用脚踢？他是因为这么远，他想把他踢过来，拉回来的时候，这个时候来他可以抓。对。可是当他来的时候，已经没有力，没力了，手套已经掉下来。戴手套的话，就是有一点缺点，就是它慢慢滑掉。啊，不戴手套又没有办法保护手。好，5个里面掉一个还不扣钱。接着掉一个就会变扣到4000，对，3000、2000这样。嗯，好，辛苦了，休息一下啊。第二位，哎呦，来哦，哎呀，他的专长是篮球，打篮球，篮球，篮球，因为篮球队的同学，好了，比赛开始哦。不是啊，因为那个是那个比较软嘛，对啊，下沉嘛，对，会下沉，所以要注意到到那时候还在跟上。如果没有心理准备的话，在那边很容易掉下来。尽量是用两只手了。你看，两个都走到第一阶段，第二段都走不过去哦。冠军剩下4000块了。对，会扣了。扣了，扣1000了。已经扣1000了，好来。来来来，手没力吗？还好吗？很痛。太冷了。太冷了。对，会一直摩擦，很痛。是因为降下来你就会心冷了。没有，会再往下，会给力量往下沉。自己体重会这样往下沉。好，第三棒请就位。你不会通通掉下来吧？哇！预备，加油加油！哇，这个裤子要仔细在干嘛？对啊，啊，这个裤子这样。好，重点，小心哦！不要太紧，稳住你的双腿。
抓到第一环，我觉得完了，上不去了，有点紧张，很喘哦，坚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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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去。对，你现在平常有在运动吗？有啊，模特还是要，对，还是要，体态这样维持，对，挺能撑到这样子，很蛮不容易，不容易，几秒，有秒数就有机会，29秒66。目前是暂时冠军哦，基本上今天这种天气要走完就很难。哦，真的，太冻了。现在第一名是4000哦，哈，来，预备，请就位。铁球，铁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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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手来了，来来来来来。这个要暖身啊，因为今天太冷了。对，12度而已啊，今天。对对对。还好我们随时都有防护员。对。这个从棚内一直跟我们到户外了。对对对，也很辛苦。终于上班了。请问他如果他抽筋怎么办？啊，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我们一次来两个。对对对，还有。是是。请问他抽筋怎么办？你医生也会生病，你要去看医生。好的，搬一下，搬一下。还能站吗？尤其女生很容易，就是天气哦，就晚上睡觉睡到一半。好了吗？好了。辛苦你，谢谢你，谢谢你，很认真的，谢谢谢谢谢谢，哇，几秒，15秒，哇，目前冠军，因为他脚要用力垫嘛，一垫可能就抽筋，下来就抽筋了，太大力了，啊，你刚才没暖身吗？我还没上去，就快抽筋，就快抽筋了，那你要讲啊，你要讲，我们就把你拉拉筋了，现在好吗？好了，没关系，他们比他拉什么？那就从头来吧。想要拉个筋，你现在是暂时第一。如果后面那个没跑赢的话，他如果掉下来你就3000，那个跑完的时候你是4000。嗯，所以最后一棒有责任心了。你应该厉害，谢谢，厉害，那个你，你们拉个筋来了，暖个身，来，拉完了。这样就变3000块了。哇！先谢谢你。刚刚获得冠军的是我。来，我们这个铁饼好手云杰。但我们请到我们的加码人啊。加码人是在哪里？请到我们加码人，我们今天站的位置是石定五路财神庙。好，再次欢迎我们非常可爱的田朝义主委。主委。哦，丹，还有我们的市议员陈勇。瓜哥，又见到你了，真的感谢，感谢，看到那个照片很感动了，真的，要继续送信，继续送信，好不好？对，大家是宗教的园区啊，相信咱这个五日财神庙哈的田主委锻炼几下，咱地灵哈真的沾了很多光，啊，咱地灵的这个百姓哦修了嘛。继续做，啊！来感谢哈，田主委啊，继续啊，加福报哈，继续啊，推广咱感谢啊，一个电影的宗教文化演出，和咱的宗教发扬更加多、更加好。谢谢，谢谢，感谢，感谢，感谢五路财神庙，我们这2个月来，对啊，谢谢他们。没有，因为财神祭也是我们财神圣诞是在3月15这一天，稍微早个，所以农历吗？农历3月15哈啊，所以国历是4月15哦，所以各位乡亲、电视前朋友。大家电视机头前的大家朋友来打，尽量来一讲，但是你也要提早来。哦，我是踏车踏到你下骹，对对对，踏到深坑去，哈，真的。所以，我们今年也有推出很多的新的小礼物，哦，所以欢迎各位乡亲都可以当来，好，太好了。那也谢谢综艺大集合这2集的辛苦的付出，谢谢，谢谢。先我来开一个3000的啦，3000的，哇！你传小姐请3000那个，旁边那边那个叫小姐，啊，谢谢，云姐哦，冠军奖金3000元，
用抽筋换来的三千块，抽筋上的抽筋，你请六个姐啊，好，谢谢。接下来要进行翻轮胎八强赛，挑战者需将180公斤的轮胎从起点翻至终点线，10米的距离由两位同时进行，轮胎最快压线者晋级。那在这个好地方呢，我们就要来进行一个游戏，大家要动嘛，对不对？就是翻轮胎大赛哈。哦，翻轮胎，它是180公斤，高125，宽58。哎呀，拿两颗要干嘛嘞？翻轮胎过去啊，拼实力啊，对不对？哎呦，坡度是有困难的呢。对，这个是斜的啊，真的真的哎，对。男生哦，爸背着公斤，上次你们三个女生都翻得皮皮串的，对啊，是。来，欢迎参赛者，来，都在这里，都在这里，你看，哇，身强体壮的来。今天我们这个赛制是打八强赛制，八强赛，大名是张成伟。张成伟做什么运动呢？是田径。田径的，铅球。有没有搬过？铅球哦，哇，那 OK 的，小蛮这个在一定必须要练重训的嘛，深蹲啊，拉重啊，对不对？对，来。Hello， 哎，你好，外国朋友，外国朋友，对，来台湾6年了，六年，中文讲得很好，对，美国人吗？不是，德国人，德国，哦，那你平常是在做什么呢？做 CrossFit， 你看，哦，对对对，教练，那个是很厉害的，大名叫 Daniel。差不多 ，Chris，Chris，Chris， 万夫勇，哦，万夫勇，对，中文叫万夫勇，对，万夫勇，他叫 Chris，Chris， 对，那跟 Daniel 差多少？我想我可以猜出吗 ？Daniel、George、William、C、D， 差不多，差不多，要记清楚啊，不然再回头问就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哎 ，Daniel。Chris， 对对，欢迎你来这里，三个喜，你好。第三位，这是行异行，是异行大哥啦。你以前当刑警吗？不是，你是做什么业务？做业务，好业务的。为什么想加入异行？哎，因为可以参与社会的公益活动。哇，异行很棒，现在还在工作。是。疫情就是没有酬劳的，对不对？哎，没有酬劳哦，完全是大家如果因为大家如果光靠警察的力量，对，治安还是有限，是是是，对不对？还是要靠民间的力量，哎，需要这些团体。你拿的这是今天来做那个反诈骗宣导的，反诈骗哦，这上面有写。哎，阿伯你好，我这是朋友，有人用你的名申请证明，办保险哦。啊，什么？啊，什么？啊，你现在已经是诈欺共犯，要接受司法调查。哦，你讲这代志做不掉啊！你现在到银行把存折领出来交给法官。等一下，哦，他们就出来了。他是骗人的，法院不会派人来收钱。是的，我就到告诉阿伯。一般常常说的什么检察官的那个都有，都是假。如果觉得是诈骗电话，可以打165。165，好，加再有165。还可以哦，对，年轻人被骗是难，但是老年人啊，比较像刚那些淳朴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对，你看，你刚刚有看到吗？有，他们被瓜哥骗得团团转。我什么时候有骗？那是他骗我。瓜哥，等一下就可以去训练分局。瓜哥是剩冲敌的，趣味趣味。有运动吗？有啊，哈，这180公斤可以啊。OK， 没问题。好，谢谢。大名叫蔡明哲，蔡明哲，蔡先生，好，谢谢。好，异行中队。疫情中的人，是疫情中的你们，欢迎你们，欢迎，谢谢，好，好耶，谢谢大家，加油哈，好，第十个，好，来，学生嘛，对，现在念大学，高中，高中你念的，司令高中，你参加什么队？我没有啊，我就对，平常只是运动，也还好，健身。也没有。哎，那你到底还好吗？你到底还好吗？受罪是这个，但是这个 OK 啦，因为他是年轻人嘛，他敢来参加，他不会伤到自己啊。OK， 要不然太重拿不起。是啊，哎，名字问过了吗？林书田，书田，好，来第五位，好了，我大名叫嗨，嗨 ，English， 哎呦 ，English，Speak English， 哎呀，你的专门的了，应该好了，听音乐，Or French。法国 ，French， 没有人问他，自己先讲。Bonsoir，Welcome， 啊，你好。OK， 好。不是这样的。Bonjour。什么？哪里的？斯定人。台湾的。在地都对了。行了吗？对。归你。高一。为什么变台语？讲台语，接地
气嘛。我们就是走国际化，这个语言是 OK 的。OK， 你是石碇长大的小孩。对对。哦，爸爸妈妈种茶吗？没有没有没有。做什么？妈妈当牙助，啊爸爸是那个牙医，社巴士，开社巴的。社会巴士啊？社区巴士。社区巴士。社会巴士。社区。你有兄弟姐妹吗？有哥哥。有哥哥。啊，平常学校参加运动吗？我练舞狮的。练舞。舞狮，舞龙狮的。对。那一定很有力了。我思维，思维很厉害，要扛人。他跳的时候，他就要控制整场，那不得了。OK， 好，名字介绍过吗？Chris 吗？林伟志。林伟志，伟志。刚刚一个叫林书田，一个叫林伟志，伟志哈。一个叫 Chris， 一个叫做 Julia。OK， 那我们就是八强赛。现在有八个吗？我们一人拿四个。来，我们的紫薇。紫薇可以啊。紫薇的力量应该可以嘛？这变八个呢，对不对？那你也穿的衣服不是吗？对啊，哎，他们拿给我穿，我就穿了。对啊，你有那么随便吗？哎，因为派德伟太欺负人了。哎呦，德伟，我们有个好朋友今天来探班不是吗？谁？今天不是有啊，崇轩啊，崇轩今天来探班。崇轩在哪里？崇轩，他以前是我教练。我们过年特别节目，对，过年特别节目跟瓜哥我们一起。他其实就是已经是艺人了，之前都在拍戏。对，他今天来探望我们，因为他是石碇人嘛，对吧？对，我妈妈是石碇，在就在下面。哦，这样哦，有一块地了。对，可以可以。爸，我这边的人呢？石碇人那个是教练呢，我看到你今天来赚点外快啊。暴打他们啊，暴打他们！我的教练很惊人，还要不断的脱下来了。来，请就位一二号。来，来翻轮胎大赛第一组了哈。由我们陈伟对上我们的紫薇。紫薇，那么我们这个比赛，我们只要压线就可以了。压线，不要全过去，压线不用全过哈，压线就可以。来，预备。好，看谁快啊！180公斤哦。比赛一。恭喜你哦！恭喜陈伟。对，紫薇很累哦。哎呀，有点蛮累的。最近应该没有练了。有练，但是比较没有练那么重啊。对，他恭喜一号晋级。来，一号晋级。接下来三号、四号请就位。现在虽然是翻回去，但是一样的难度嘛。对对对。啊，对。距离都一样。我们也不是算时间，看谁赢就赢了。对。好，来，永涵加油一下。哎，来。行队的好伙伴，预备听哨音啊！压到线就可以了，压到线就可以了。Chris， 预备，准备，预备，预备，听哨音。OK。好，是三分，第一分，小心手，小心手。没有在比赛的感觉。哎，你是来玩的对不对？没有，我这里要硬，挺用力啊。你很用力吗？可是他表情感觉是很轻松。是吗？但是你很热血，你很热血，但很用力啊。哎，你很拼哦，一定要你过关了对不对？谢谢，来谢谢两位，谢谢两位。所以我们现在是4号进场，请休息。接下来是5号、6号，来来，书田跟着崇轩，崇轩，加油，加油，加油！再低的赢了，预备，加油，加油，来，六，比赛。谁先压？快点！来，两位！哇，刚刚看回放啊！崇轩速度很快，可是第三番的时候他已经赶上来了。对，后来居上。最后你看下来，你先着地的。对，你的轮子先着地。真的。来的多啊，经验不够啊，经验不够啊。但两个都很精彩了。啊，没关系，没关系。恭喜书田获胜。谢谢你。来，接下来第七、第八，七号、八号，来，这个非常非常伤腰哎，会啊，要小心。来，预备 ，ready， 小心腰，腰力。同时上下来哦，同时上下来，请落后帮忙看一下，还没到，还没到。
哇，很接近的比赛，结果最后一棒，好刺激哦！喂 ，snip， 好滑掉了。你看前面赶快没用，你如果没有稳扎稳打，刚刚重轩第三个就这样的，有点真的，但是他一直坚持他的节不对他的节奏，他的虽然慢一些些，但是他也不会被原因影响，对对，对很稳的。好，恭喜你也过关了，所以已经产生了有一号、四号、六号、一四六八。接下来进入第二轮了。我刚刚讲冠亚军是六千到三千哦，因为这个真的很重要，翻三次没什么力量。进行第二轮了，对不对？对。冠亚军我们再让他们休息啊。OK。那这个大家时间都一样的。好。一号、四号请就位。一号、四号。哇耶！我看你哦，去做一号起就厉害哦。一号加油！啊，同事我给他加油一下呢。加油！加油！对，要让笑脸男嘛。一样的啊，一边哦。好，陈伟嘉拿到名次，哎，第一关差不多。陈伟嘉，这一关你可以转一下，出去了。你好厉害，很猛很猛。你好厉害。哎，但是他比我预期中好很多哎。嗯。对啊，以他来讲，又平常没运动。除了忙自己事业，还要做异形。对，而且他年纪也有差。对对对，但是他的驾驶真的蛮厉害。爆发力好有，哎呦，很有冠军相。对，谢谢两位了哈，你也晋级，先休息一下。对，谢谢你，谢谢明异形战啊。接下来六号八号。好，六号八号。六号八号。伟俊，我赌你赢了，伟俊。我赌你哦。你赌我。赌输点赢的请举手。两个哦，两个啊，赌另外一个是你们两个。哦，伟志哦，你们赌咖啡。哎，咖啡，咖啡。你是想要赌什么吗？对，额头。好冷，好痛哦。已经很久没打了，对啊。那他们四个嘛。决赛再来挑。决赛啊，决赛。决赛的，你们先赌咖啡，对。对对。好了，一位，你们都有背负两条人命哦。两杯咖啡啊。我跟你讲一个振奋的事情啊！一号、四号嘛，他是一号是赢，对不对？对。待会四号还是有一千块的。哦，安慰奖金，因为他已经打过第一关了嘛。对。所以你们两个怎么样都会有一千块。最少一千块。你待会还是有一千块啊，但六号也是很辛苦。哎，六号没有蹲到底耶，你刚刚没有蹲到底，因为那是保护的，好有保护。他急着要翻呢。德伟，照理应该要蹲到低，对不对？对，蹲到底，然后腰保持打直，才不容易。因为今天靠腿，很多人这样要用力的嘛，对啊，姿势应该这样啊。对对，要起身嘛，尽量用腿去扛啊，不要脊椎都要直直的。对，你在翻什么？你要扶是翻什么？你刚刚动作在开场的时候好像也有做过。不是、啊，腰不好就要拉，要拉一个。这八号、四号都有一千块。是的，八号、四号。那现在一号、六号总冠军嘛。对，我现在中间要让他们休息一下。休息完干嘛呢？待会要颁奖，女生可以来赚奖金啊。女生哦，女生应该是两人一组，对不对？啊，三个吧。上一次我们是三个，三个吗？上一次是三个，有点难。三个女生也没有别的女生参赛啊。有你说？当然有。哦，一年前后啊，就你们三个，你们三个一组，什么学校？石碇高中，都是石碇高中，都石碇高中，是举重队吗？举重队，啊，不是脚力，挑战180啊？你是脚力队？不是，平常对，我们有做什么运动吗？啊，你没有参加什么社团吗？专长是什么？都排球队的，排球队，三个人合作就对了。大名？何家荣。客家人。何家荣。好好想啊，什么名字？何家荣。客家人。何家荣。你有问题吗？OK， 何家荣哦。郑杰涵。郑杰涵，好韩哦。还。王玉文。王玉文。三位。好，三位是石碇的。对。对不对？对。石碇高中的同学。那我们这边也要派三位。第一组没有，还有第二组。哦。你们先过去。等一下，你等一下。哎呦。这个就不是石碇，感觉凶凶的喽，很凶哦。黄汉大学都同学吗？没有。那你是
学校？华范大学。对啊，哎，华范大学。华范大学。对啊，学姐。啊，你们既然不认识，怎么今天会来这边？篮球队，我们是篮球队。啊，所以有一起在打篮球，对不对？大名叫林芳怡。林芳怡。王玉景。王玉景，哎。李婉珍。李婉珍，哦，超很强。刚刚啊。那就是两组比赛啊。咱们两组比赛吗？还有一人啊。一人怎么比啊？两个轮胎而已啊。啊，那不然我们就分一个轮胎比秒数嘛。啊，一组一组比，可以哦。哦，这样可以哦。那我们一人派哪三位？三位女生来。来，谁？来，这位哦，来哦，三位，这边啊，林香。哇，林香这个很有诚意，这种颠起来穿这样。你看，来来来，上过去一下，上过去。还有什么？没有什么，暖暖包，暖暖包在哪里？哎呦，来，这是飞机啊，飞机啊，飞机啊，三位啊，对，是三个。OK， 此题也很厉害。OK， 好，这三位一组。那那个女子组这样秒数短的话，冠军多少奖金？三千啊。哦。三个人合作的，一人一千嘛，好不好？好不好？没有第二名的啦，没有第二名了。哦，前面就六千、三千的，还可以一千，一千不得了了。还加这个哦。那谁先？谁先呐？同学啊，同学先。你们第一组。哦，同学先。你们第二组，一人第三组。好，来请就位。来，第一组石碇高中排球队了。哎，排球队轮胎还没稳，不要手进去会压到。压到。哦，那个会嘣嘣嘣嘣嘣嘣嘣什么压到 ？OK 哦，压线就好了哦。晚会就像嘣嘣嘣嘣。准备，好压线就好了。好，开始。第一分还不够，来大意哦。三，哎，好，不要受伤了哦。来来，一二三，有没有默契？有没有？有哎，这个运气哦，哇，三下就到了。对呀，哎，有压线跟不要过线差很多。对，过翻一个那就累死了。对呀。他们压得很好，也没有这个被占便宜啊，刚刚好啦，对，不错，翻三次，哎，几秒？19秒，哇，这样19秒吗？翻了三次哎，一次要花5秒的时间，4秒，差不多。所以如果要过线，可能就21。对啊，好，三个不错哦，好，先等一下，休息一下啊。哎，来，第二组是，哎，我们华范大学，华范大学篮球队来了，接下来是华范大学的，加油了，第一组19秒多啊，哎，你们加油，加油，加油。这一股看起来很猛的样子，哦，哎呦，哎呦，那轮滚动那么大，还不要被压到手？哦，那学姐她只有三次就够了。哎，这么策略很厉害，因为第一个都往前滚了几公尺。对啊，翻过来动一下，就好像翻起来之后再推他一下那种感觉。总共两番了，第三番了有。三番都是三番了，三番 Cisco 嘛，三番 Cisco， 三番呐，还有两番呐。哎，好，见智啊，见智，两番。没啦。哎，应该14秒。对，多少？14秒。因为他就两番很快啊。14秒，前面19差5秒了。那你们应该赢。我们一人要赢也难呢。我们要赢，我们就三个。是是，他都没有听我们在讲话。他就压压压灾啊压灾。好，哎，恭喜我们一人再换衣服。怎么样？怎么样？两个弄伤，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行了，再三个痛。哦，太有诚意了，你看。啊，对，会滚动它。你不怕弄脏吗？没关系，主要是它里面没有穿。哦，要请救急。很抖很抖，你看他们很冷。我想问美女加油了哈，主题坐中间哦。一点啊。好，来对手14秒。有点。拼起来，拼起来。非常接近哦！你们也是第二番滚了几公尺，对，幸运的。哇，这跟第二组14秒有，哎，有拼哎！你看，虽然你就要叫，你头发可以拨往后拨一下，虽然香，你看他很努力耶。你看，你被轮胎压过了，碾过，我觉得差不多哎。14秒86，14:15哦，11秒，好，我们赢哎！真的，厉害了，看不出来，好厉害哦！哇，太厉害，哇，都多很多。没关系，女生的跟刚刚这个男生参赛都要有奖金嘛。一起颁。那我们要请到的是我们石碇区农会陈金才理事长、许淑慧总干事、余昌先的推广主任、陈佩文的会务主任，有请。单先行礼嘛。好，来来来，优先。来来来，你先，你别光一下。我们石碇啊，山明水秀，好地方，好山好水，希望我们这个特色啊。
文山包种茶，希望各位消费者多多喜欢，多多购买，谢谢。谢谢各位消费者，不是各位小孩子啊，消费者，消费者多多喜欢。茶非常有名，这个还是优良奖，哎，对，优良奖，优良奖，哎，这是优良奖，一般呢。啊，今年呢，好天气，特别好，特别好喝，特别好喝，谢谢。这绿茶对不对？哎，对对，文山包种，包种茶啊，这谢谢。帮玩笑的，帮玩笑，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什么意思？你是什么意思？要给我们？啊，没有，那其他的给朋友说。没有啦，没有给网友的，你是送给网友啊？我们帮他拿了。你要自己，对，你要自己去留言。那啊，好，留言回答问题就有了。不太会留。好，有什么补充的吗？总干事是，没有，我们实定三名水秀包总茶一级棒，好，一级棒，一级棒啊！无论是要求什么，或者是考试包来买包总茶，一定包中啊，包中，包中啦，对啦，对啦，所以这个是要送给观众朋友，对不对？是送给我们这么多优良奖，哇，太好了，哇，那有我们观众朋友有福气了，是，谢谢。那现在我们要先颁，我看刚刚前面有几个奖金啊？啊，两个男生，两个男生。四号跟八号各一千呐，两千块。男生先来嘛，四号八号，四号八号请出列。好，来来，四号八号，理事长先颁哈，来谢谢。来，谢谢。前面有请哦，谢谢。接下来的四号呢，是我们的林晨行，一行一千块。起码进入第二轮就有奖金了。对对对。接下来颁发女生嘛。哎呦，不简单啊！三位，这个不得了。对对对对对。哦，三个名。来来，那个啊，谁？对对。张子婷，请签名哈，谢谢。好，好的，谢谢。谢谢谢谢谢谢我们农会，万事谢谢。啊，诸位，诸位，加满，诸位，不要辛苦，我还加满。啊，诸位，哎呦，好不好？刚刚都没看你要加，这里女生，先等一下，看到女生我才会出来啊。真的假的？加多少？刚刚女生，这些女生不是每个人都一千，很辛苦。今天他们又下一天，每个人再加一千。看到美女就加钱，对对对，你要看到美女就加。啊，对，你没有啦，我们家还有个总冠军的冠军，没关系，再加，再加吗？哇，诸位谢谢，诸位啦，谢谢，辛苦了，辛苦了，谢谢，谢谢，安尼哇，人唔够好诶，大概无啰嗦的走。不啦，但是我们还是要给我们后面刚刚参赛女生啊，三位，六位，是啊，很辛苦，人就跑掉了嘞，哎，那个，天吧，支援一下，支援，你稍等嘞。后面也有香香，是啊，后面也有香香的，有，不是啊，女同学也辛苦了，银行跑去哪里？银行要过来啊，银行跑掉，因为你先跑，他以为你走掉了，啊，是啊，银行是跟着你的，是啊，银行怎么？财神爷，全世界哪有财神爷有钱呐？财神爷是最有钱的，也不是，我还是不敢跟瓜哥比，不，财神爷是财神爷是全世界上好呀，来来一人一千嘛，一人一千，谢谢，谢谢田爸，谢田妈，谢谢，哎呦喂。一定有啦，不啦，几两千嘛，这几两是几千元嘛，对对对对，不要过去收嘛，好，不要过去收，哦，来来，先后点，先后点，来来，哎，还有一组，还有一组，来，里面也进，拿新品，牛奶的，后面还有一组，这边这些女生，这也是一千吗？一千，谢谢田宝，谢谢田宝，谢谢。不要走太远，我们想你啊！谢谢啊，人人有奖，人人有奖，开心啊，开心！来来来，哇！来那个一号、六号等很久了，是啊，早上我就去推轮胎就好了。哎，推得动吗？然后我们两个就也扛一下嘛。没有，算了，扛一下。然后给他讲，我们有比赛哦。Hello， 他只嫁给女生，不嫁给男生的。一号、六号，最后决赛来请就位。哎，哦，冠军赛。这个不用差了吧？一号会赢啊！现在看起来是看好一号，你不要给六号没信心这样。不，六号能赢的话，我们就打额头啊，我们自己打。打谁？打自己打自己。自己是啊，一定他会赢嘛。数还有3000块，六号啊，对啊，哦，来，加油加油加油！可以的可以的。一百人决赛喽！因为休息很久了嘛，决赛。比赛开始。先压到，先压到，先吧。
先落地，。不是他落地，他直立还没翻的时候就已经压了，压线了，他已经。他们也怕会弹额头，看得多仔细啊。那没问题啦。对对对对对。那我们冠军还是一号，恭喜你，田伟。再欢迎田宝宝，田主任好，这么快又见面了，你看多好。来，财务长来了，财务长也要介绍一下。财务长，财务长最重要。叫做庄瑞荣哈，交狗赢了，我们来了，哎，3000块是兑汇了，这边这边，啊，3000块，对对对，恭喜恭喜恭喜，辛苦了，不够了哈，哇，真的是大手笔耶，对对对，那这边是5000块了哈，哎不，这是6000的，讲好6000，讲座讲六。来挂个笔，好来了，第一名，哎呦，你这个，哎，哎，十顺，哎，哎，没有软垫，是，怎么这样子？湿气重，哦，湿气，哎，两嘛，粘住，来，这6000了，6000了，来来来，谢谢，恭喜，来，我们6000块，再加满4000。一万，郭总有，哎，郭总怎么样？没有，没事，没有，没有，把衣服脱掉，谢谢，马上等，下去了。谢谢田爸爸，因为你这个动作呢，我们决定呢，我们以后外景都在这边录。五路财神呐！谢谢，四方无财都财，对对对，谢谢。继续送幸福，哎！今天来到这个地方石碇啊，是好地方啊，但是你总不能不知道石碇的名字由来吧？哎，还真不知道呢。叫先民渡河，他们呢过河的时候，就像很多石头在底下，他过河嘛，手牵手，你知道过了一半的时候，河水就暴涨，啊暴涨，哇越高，就有人讲啊石碇，你知道吗？涨已经涨得很高了，就是这个石碇，好，老天爷帮忙，水又退下去，所以安全就走过去了，所以这样子就大难了，就过去了，所以就石碇就叫石碇，石碇由来的。所以，那我们在地人，我们在地人嘛。阿姨，你还在？阿姨，还在啊？阿姨，大哥，你乱讲。你看，你都要听我讲有道理不？无道理。想到无道理，不然石碇怎么来的？石碇啊，阮家好所在，迄是袂当过哦，啊石头搭过，爱当过，啊就是搭石头过。各开啊，有个石碇，不是讲那个石碇，石碇那石碇，买袂石碇。不是啊，心内想啥？你讲哇，水惊水会爆，会惊了，会惊嘛？惊买来，迄无讲介大，无介。你定来惊讲啊，笑。买，我唔捌人讲。唔捌人讲啦。你拄着大先生啊，嗨。嘛未讲嗨，就嘛未要紧，那心头那里啊，听拢无啥歹代志。比如讲，你想要做回头红豆啊，变安怎？豆啊嘛，大家以后好朋友也个行啦。哦，那不行嘞。应该买啊。谢。哦，听阿妈，你哪里叫？你哪里叫？对，做什么？谢。哎，石碇是这样来的。是，了解了，了解。对啊。你说我刚才真的有道理，差点被你骗了。啊，真的。这也太瞎了吧？哪有人这样子起名字的？开玩笑，但是不是石碇。不是，今天呢，我们就体验一下。这什么？先民渡河，河水没暴涨。这是河水啊。就我底下有很多石头嘛。对。那你要翻山越岭，你要跨过去。要跨过去呢，哇塞！鸟巢那边，
我们来看谁的很辛苦的过完这一关。不是不是比速度快哦。你速度快没有用啊，我们要看像过去四处列车，你要把那个精神演出来。有有有，鲜明渡河怎么辛苦？对对，好，这样是比较重要的。所以让观众朋友来参与来演出，对对演出，对对对。我们要先试找人示范。示范呢，我觉得一个人过比较辛苦，那两个人嘛，互相的，男一女的，可以哦。一硕，一硕，一硕，在这里，在这里，一硕，一硕，现在怎么了？一硕，怎么了？你都到现在还没有表现，还没好好表现呢，还没好好表现。就是日本没有这个吧？日本没有。是从日本来的，那个没干过哎，还让他选择，因为女伴吗？女伴呢，我们就拍一个啦，就想谈恋爱的啊。哦，好了，来，加油，小天。你们两个一起来，你们像跟我一样的一个。你们现在是演一对夫妻要过海了啊！好，来，请就位，预备，别了，别了。OK， 那哎，不要踩石头或摔倒哦。石头小心哦。看先，看先说。哦，对对对对对，还好啦，还好，还好，其实还好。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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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来，你过来。打戏呀！哎呀，他要上树了，上树了，上树了，上树了。是啊是啊，哎，有休息哦。你对翻山越岭的，翻山越岭有点辛苦。那总是要走完它哈。走完走完走完。你先去。这很痛哎！哇，休息一下。不要休息，不要休息。不是，你这里。要走完了。我先做，我做好辛苦。好辛苦。工作好辛苦。今天来一起就是为这个辛苦。人生好痛苦。辛苦超级人呀。抽筋，来，把它示范完毕吧。牵手一起过去吧。好，慢慢的过去。喂。这个就是示范啦。好，那今天请到的不是我们艺人的比赛啦，哦，有新住民代表，有新这个新住民啊，有很多新住民啊，欢迎他们来，欢迎他们来。过去深坑嘛，哇！哎，出场很可爱啊，有点可爱，耶！耶！我们是深坑新住民联合关怀协会，欢迎！台湾新住民还蛮多的。存不住深根啊！对，哦吼，那你是从哪里来？从哪里？我是台湾。台湾，你所以你是会长？我是前会长。前会长哦，先带领他们就对了。对对对，你好，我是中国大陆哦，哪一省？来自湖南长沙。长沙下来多久了？26年哦，好，欢迎你。哎，我是台湾原住民，来自屏东。哦，原住民，台湾吗？不能叫新住民吗？这个是在地，来异乡的，来异乡，这个算在地人吗？对，对对。谢谢。好，我是广西桂林。桂林山水甲天下。哎，对，阳朔山水甲桂林。桂林，哎，厉害厉害。好，
我是中国西安，就秦始皇兵马俑的那个地方。哎呀，西安，对对，就是那里。哎，我刚问你嫁，你忘了问你嫁了多久了？我今年整整20年。20年，我以为他今年嫁来的哈。20年，20年了，那你多久？我嫁过来已经7年了。7年，很漂亮啊。对啊，而且西安是出美女的地方，大家说我美不美？我自己说不美。对，美啊。你好，我是来自中国的吉林。吉林，吉林，我北京，我在北部，很冷的吧？哈尔滨的隔壁。对呀，很冷的。对，吉林最有，吉林最有名的场景是那雾凇的雾凇，冬天的雾凇很美。它的江，它的蛇水不结冰的啊，很冷，那不结冰。为什么不结冰？因为它有个丰满发电厂。对不对？有个发电厂，对，水力发电厂是当初日本人盖的。它因为呢，因为暖，这个火力发电暖气下来之后，那水就不结冰。但它的冷气会一直传到树上那个旁边的柳树，对，就会结冰。有那个雾凇，所以是以前是七大奇景啊。真的很漂亮，对对对，吉林好地方啊！对对对对，你好，我是外籍青年，越南来的。越南的，好久没见，好久没有听到越南的声音了。我们常常问北越南越，现在都一样吗？对，一样。对，你是越来越南哈？对，越南的哪个城市来的？胡志明市。哦，真的是南越了。嫁来多久了？16年。16年卖河粉吗？他没有。还是有做什么事？还有其他在做什么？也是在做生意。啊，做生意哦，做生意哦，我以为他先生叫胜利啊，他越做越胜利，看到越南就想吃粉儿。本啊，我做生意。你本名叫阮阮妙贤，真的是有命中。越南只要说姓阮，命中的，姓阮嘛，对不对？对对对，大姓。你好，你好，大家好，我是越南。越南，越南啊。胡志明是？没有，永隆省。啊？永隆省。永隆省。永隆省是哪里？就是胡志明是下去乡下的。哦，乡下。是是。哦，乡下了。对对，下来16年。我来14年。14年哦，两个小孩。对，哦，也姓阮，有你姓阮，我姓范，范啊，不一样啊，是，我来自越南，越南，越南，我来自9年，然后是西宁省，西宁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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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房号吗？在胡志明网上面，好，一个是下面，一个下面，胡志明上面，哎，我们对，我们的基隆啊，黑火山那边，黑火山，黑火山，黑火山，没有啦，越南的不，胡志明的话算是台南呐，台南的北跟台南的南啊，加来7年。19年了，哇，你看也是没有胖的，对呀，是是，您是嫁了多久？我台湾，台湾人啊，从宜兰过来，宜兰过来的，宜兰嫁来这里啊，当然啦，当然了，是的，这个是我是海南岛，海南岛，海南岛跟天涯海角，三亚，对对对对，去了天涯海角，你的爱人就跟你去到天涯海角，哇，会讲啊，会讲啊，对呀。基本上海南岛就是中国的夏威夷的概念。对，那我过来7年了，但是就我比较好不容易才骗到一个比较晚结婚的，对，拐到一个，好不容易才拐到一个，对对。好，欢迎你们，欢迎，对，就在哪里？来自日本的，日本哪里？日本名古屋，哦，名古屋，我的脚脚好痛。名古屋来的啦，哇，欢迎，哎，欢迎大家来啊！好，那我们就一起来搭档一下啦。好，那我们你派出哪几位来玩？谁？你好，哎，我派这两位。哦，这两位来玩，已经身体都绑好了。那你为什么穿雨衣啊？我比较注重环保。哦，他马上要救援别人了。穿旗袍可以玩吗？我试试吧，因为比较艰难，所以我想说穿旗袍的话会比较更艰难，要挑战一下。那没关系，我们搭配个男伙伴给你嘛。就刚刚像一树跟那个蔡小姐，对对对对对，那马虎力，那个有福利吗？有福利啊，有福利啊！来了来了，可以可以。我们拍这里最帅的哈，最帅的，我配你哈。那你要配他吗？不要急，这个时候大家抢你，不要急，你们公平竞争，好不好？现在的是你抢他，对不对？这样，对不对？这样，他也蛮欣赏的。表演给我的吗？哎，对呀，不要急。你不要急，我再叫一个出来，我们再选一个，再选一个。许德伟，许德伟，哦。
我等一下，我再问你们两个啊，你们要许德伟还是要他？不，我还是显壮一点的。那这样，那你配许德伟，许德伟可以吗？对，我可以。好，那你是许德伟，你哦，哎，好，很专情，你要好好完成的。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要我奖金的。不会啦，不会啦，哎呀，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一起啊！这个是来主持节目的，根本不是来玩的。对，而且是来砸场的。不会不会不会，接话接得很好，接得很好呢。德伟先来，好，他们压轴，好。那年玉准，你好好帮他忙，照顾一下，照顾一下。你要干嘛？来，你看，来。脱裤子啊！哎，运动裤，哎，因为有点背过海嘛，因为过海嘛，对对对，湿掉了，裤子对对对，来预备，哎，好好保护啊，好，好来，哎哎，可以，第一步还不会痛，可以，是没事啊，对对对，第一步还不会痛，没事没事，可以可以可以，真丢，不要把旗袍撕了。没有走过健康步道吗？来来来来，好，现在开始后悔了。他的表情真的。抱过来了，徐德伟抱过来。好，对对对对对。喜安娜来啊，石定怎么来的？这是什么糖的？你让他上来就好了嘛。不要翻掉，不要翻掉啊！啊，小心小心哦，很痛，他很痛啊。这个因为两个人的重量很痛，很痛啊。啊，哎呀，这是这个水很烫吗？还是怎样？底下水太冰了。哎，快要剩一节喽。徐德伟，来来来，你那个杜德伟，你鞋呢？杜德伟，脱掉脱掉脱掉！徐德伟啊，脱掉脱掉脱掉！对，不是，我先请问一下，你刚刚在那边跳什么啊？很痛吗？不是，你越跳不是一直在痛吗？因为我找不到那个点，因为那个点太痛了，我想问一下会不会？不是，这个单元体验以前呢，先民过海的辛苦，要渡河建立石碇的时候，对，就感觉到了哈，感觉到了，超级，我很舒服，现在很舒服，你们可以都试一下哦。有有有，你的伙伴现在要现在下一个队友很舒服。真相鲜明哈！对，我保护你啊！准备好了，保护你，来，保护，预备，预备，会摔倒，会摔倒，来喽！还好吧？第一步应该还好，不够好，不够好，给他没穿袜子。痛是慢慢累积，不会痛，不够，不够，
先上来，上来就没事了。俩高俩高，感谢你刚刚救我。我跟你讲，我现在趴在那边，让你从我身上踩过去。也不行，你趴下去我会冲动。哎，待会要留在哦。刚刚是带了。啊，我要帮你做。可以。所以我现在刚脚了，上来肯定很爽，又酸又爽。心怎么动了？而且一直在耍水皮耶。哎，没办法，就是长两张嘴，不是吃饭就说话。厉害，说的完全都不痛了。忙，会痛啊？会痛啊，那完全不痛。你最痛的是脚。我这里是肉哎，你以为它是肉？我最痛的不是脚啊。我听你在胡乱闹，我跟你说，本来挨到你。七年之痒了，你说我学不出来，学得好，学得好。来，我们请铁马，铁马，铁马来加码一下。哎呀，小礼物啊，这个要送给观众的。哇，好可爱啊！对对对，来，我们拿一下这个。哦，哎呦，哇，钥匙圈呢？你看，超可爱的。我来，姐姐。这个是我们今年新开发的哈，有一些虎爷的一些首饰，也是专门首饰，所以蛮可爱的。那在这边也跟电视机的朋友大家讲哦，3月15是财神庙的一年一度的农历哦，农历是3月15，对，是他的财神季，圣诞季，嗯，所以欢迎大家一起来。那我们实力现在开发有很多不一样的，好可爱，你看，我就开发。大十五就是虎年嘛，对对对，所以今年的虎年的小事物特别漂亮，真的很可爱，所以欢迎大家用心大家来哦，好，金发财金，那然后我们这个会转的这个灯，我们想介绍财库灯，财库灯你们几乎很少看到会转，而且全部都在动哎，对，那个不是叫动，那个叫转，哦，全部都在转，一直转一直转，你的钱财进来。这里有大概1万盏，对，1万会用抢的哦，滚石不生胎，要滚动嘛，对啊，一定要滚动，怕骨头骨髓，这也是专利滚动，好可爱，上面还有金，这个是金币哦，对啊，好可爱，这个中间也会转，真的，你看它转嘞，会转会转会转，转进来的钱财。对，金币会往外照进来，是不是啊？送给网友们了哦。是，那一般民众来这边要怎么取得？有，里面我们大概有800的五阿姨要去取哦，这样。啊，那个红包袋嘛，对。原来是他的盒子，他的盒子，我盒子好可爱哦，漂亮，可以送人，真的超会设计的。好，谢谢大家，谢谢哦，谢谢，接下来红包起，来来来来。
够红包哦！我们不加看表演呢，加精彩诶！头迄做三千块应该，表演个加精彩。啊，稍微哦。不啦，毕哥去做，毕哥去做。好，来，你爹爹。好，来来来，三千。好，来来，看到姐姐那两个字，门哦，四千嘛。啦啦。阿爹哇，注意一下好啊。谢谢诸位，谢谢。德伟那株那哎做干嘛？谢谢。好，发财，都冷清多了哈，算他们一人心嘛哈。啊，谢谢。真的有奖了。给分了，啊，这个奖买一个，没有没有没有，谢谢你买，你要给人收起来，你干嘛？没啦，我只讲你，对对对，都好啊，不不方便嘛，没事啦，没事啦，没事啦，谢谢啦，谢谢，大家长命拜拜啦，谢谢，谢谢，用了长命拜拜，谢谢大家，谢谢天马，我们帮了蛮多的啊，五路财神庙，庙会就红了哦，谢谢，也别忘了每个礼拜天的晚上八点，祝民事说话，我们的祝民大吉合。